根据统计，台湾每年大约有新增加4000多例皮肤癌的个案，占所有癌症发生率第8名。其中常看的基底细胞癌加鳞状细胞癌大约都有90%。新台病院皮肤部医师何英佑表示，皮肤癌的病灶一开始可能会以细粒的肤色突起加色素性的结节，因为皮肤容易看会到。医师建议早期发现，还是要早期治疗。皮肤癌的部分，因为它是以皮肤的侵犯为表现为主，那它会慢慢的往旁边扩张，或是往下吃，越吃越深。不过皮肤癌跟其他的肺癌、大肠癌或是肝癌有一个不一样的一个特点，就是它在我们的皮肤出现，所以通常我们在初期的时候就会发现，然后就可以去做一个治疗。那他的预后就会很好。但是有的病人他可能就是他比如卧病在床，然后或者是他有，但是他都一直不去管它。那像这一类的病人，他就可能会就是越吃越深，那最后就是转移出去。那像这一类的病人，他可能就预后会比较不好，可能存活率大概都不到10个月这样子。但是因为他就是皮肤上面，他一开始出现，我们就会发现，所以通常会建议民众，就是你如果有发现或是有怀疑异常的病灶，就赶快来看医生去做一个治疗。医师表示，皮肤癌的治疗有几啊种，临床上会以手术的切除为主，只要手术中确认病灶周边无肿瘤的细胞残留，治好率高达98%、99%，因此呼吁患者千万袂用拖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。